这一次主要只有去美国西岸的两个城市，旧金山跟洛杉矶，洛杉矶。那主要还是着重在教育、科技跟产业。因为是这样的，因为如果从人类历史来看，2023年世界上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 ChatGPT 出现，这表示说人工智慧在现实社会当中实现了。那我也认为 AI 在未来的一段时间会相当革命性的改变整个社会的面貌，主要是这样的。因为我去大学演讲，我发现年轻人最关心的还是低薪。那事实上，如果我们台湾还是现在这种低附加价值产业的漩涡里面，薪水不可能提高，那你要往高附加价值产业移动，那就一定要产业升级了。那如果台湾不能搭上这一波 AI 的热潮来进行台湾内部产业升级，我们还是会继续留在低薪的这种漩涡里面。